对，人还有我讲的，我跑的时候，我不是从那个现场我跑上车，跟慧珍两个跑上车了过后，我的老婆马上打电话来，她马上 video call。人哇，我等下 video 的时候，我的女儿跟孩子在旁边在 video call。That moment 我真的我拼死拼活，我为什么？我为了这个家。然后当我的 passport 我知道我的 passport 被扣留的时候，剩下没有5个小时，我们的飞机要飞了，我就发简讯给他，我跟他讲不用紧，你不要担心我，我这边有人，我这边有留一个尾松，就是 Donovan， 留一个Donovan， 我就讲说因为你隔天你还要回去主持，你就回去，因为你有工作，因为他是很尽责，他一定要去做工，我就跟他讲你去做工，他讲不然我叫妈咪留下来陪你，我就跟他讲说不要啦，妈咪留下来也是很担心的，所以你叫妈咪回家先。然后我就跟他讲说不用，留一个我妹妹的老公在那边，我们2个在那边，因为我们真的不是我们人生地不熟，马来话我们什么都不会讲，所以我们真的不知道。那边，然后我们就这样他就在警察局外面等了我7、8个小时。我妹妹的老公，然后我就跟他先来，他讲说他要留下来，我就跟他讲，对，爸咪你们老了，你们没有什么睡觉，你们回家。然后我就在里面，我坦白讲，我人生地不熟，我在 office 里面，我就一直在那个警察局的时候，我当然怕，因为为什么全部都是马来人，连我的马来话我又不会讲，我讲去讲，对不对？所以我在那边真的是很无助，我在里面我真的是很无助，我真的很无，因为为什么我坦白我哪里不会怕，给警察抓进去，在里面录口供录到变成他扣留，所以我很委屈，我真的我 lost 那个 moment 我 lost， 我真的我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为什么我是受害者，然后这些他们的程序全部不一样，跟我们新加坡完全不一样的 law， 所以我不知道新加坡的政府部哪一个部门可以帮到我们两父子，我不知道怎样去帮忙，外交部怎么办？我们还请了个律师，好像有那个律师跟我们讲马来话，帮我们讲。是有一个那个律师在帮我们翻译讲，带他等一下你要去哪里验伤 Mr. Ang，Mr. Ang，Thank you very much。因为他不会讲华语，他也不会听华语，他只会听槟榔的福建话跟英文而已。Mr. Ang，Thank you very much，Mr. Ang， 谢谢你，好不好？然后就是我的妹，我要回的时候，我要回的时候，我的孩子他传给我，你看，他传给我，我看了这一句，我就跟我老婆讲，你看。让你操心了，有没有？我回来的时候，他回来的时候让你操心了。我说没事，平安就好，有没有？你看我孩子的有没有？让你操心了，没事。我说平安就好，有没有？这个我们两父子的心话，你们知道我们的心情吗？现在呢，痛不在你们的，痛在你们的是应该。而且我发生事情，他还要在婚宴上台主持。对呀。所以我因为最担心我的人一定是我妈妈的，所以我就跟他讲说你不要留下来，不要我发生什么事。因为我知道如果我真的发生什么事的话，他更伤心，所以我就叫我妈妈也是跟我爸爸一起回新加坡，刘伟松一个人在那边陪我就好。真的，我们完全不认识那边的人，不知道怎么办才好，对不对？我还担心，而且我们那边还没有现金，要担保怎么办？什么都没有，我们都不知道担保要多少钱，不知道。他还要马来西亚人担保，而且他又不会马来文，我们他也不会马来文的，又怕别赛，他又听不懂。他是黑啊，是一次啊，碰到那个一个华人入口了。对，如果没有，我真的如果遇到马来人，他就不会来。我们不懂怎么讲，不会讲。英文，等一下他们又不懂，会听吗？他们不会，他们比较没有这样好。只会马来文，我不知道新加坡，而且他又不会马来文。我们身为新加坡人，我们去马来西亚被打、被关、被验伤这些东西，我们回来新加坡能做什么？我不知道能回家做什么。我们真的不懂现在可以做什么。我们不懂做什么，你知道吗？我真的不知道什么。离境他又怕被扣留，对呀，对不对？而且等一下我们又不可以看他，对不对？我们也不可以去看他，怎么办？我在里面的我在里面，他放我一个人的时候，我就在里面，我就胡思乱想了嘛。为什么？因为这么久了，连我再加上我没有睡，我在心里在想什么？想的都是我的孩子、我的老婆还有我的家人，脑一直在重复这个东西。
真的，哇，你看他我出国赚这么多钱，赚这些钱，1年多打拼，为了就是家里的老婆还有2个孩子，能去到槟城，介绍那边半路给人家打，能去警察局还要被扣留，我真的不知道这怎么真的是莫名其妙。真的，所以我跟你讲，我当天穿的那个衣服，你们从此不会再看到，因为我全部拿去丢掉了。丢掉了。那个衣服水，他身上所有的东西都我全部丢到完。我真的 honestly， 对 ，I'm earning an honest living， 对不对？我们是很诚实的、很老实的在赚钱。这些去到那边真的，我要给我们知道一下，去哪里找这些有关当局在帮我们 ，Singapore Embassy 还是Tourist Board， 我们真的不知道，现在我们不知道怎么办。什么这些？现在他随时要被召回去，他也要回去。我要回去，我还要回去的，不是这样就没有了嘞。那回去还要怎么办？回去被扣留这些人怎么办？你们觉得会怎么办？我真的不知道。所以讲，你看是为了混一口饭吃而已，连他搞到这种事情出来的。对咯。啊，你看那个我不知道旅游部长也好，不是，我不知道旅游部长也好，我们不知道你们是谁，我们真的我不知道哪个部门，我们只是现在怎么办？我们现在怎么办？他调回去，他被打的人还调回去，咖喱被关呢？新加坡请新加坡老爷过去有用吗？对不对？有用吗？所以我们只是要讨一个公道，我们去那边去花钱，不是去赚钱，对不对？哎呀，不用去回那边了。我跟你说，一定有酸民的啦，没有那不要去理他们，不用啦，酸民叫他们进来，因为你们支持的现在是一条狗，狗都不如，一直称为是他是网红。我拜托明天的传媒，马来西亚传媒不要再写他网红了 ，please， 真的他不配。他不配是马来西亚的网红，有侮辱马来西亚的网红。人家的网红还不是这样的，人家的网红会帮助马来西亚的经济。请问他而且是有听说有疯子的啊？为什么马来西亚疯人可以给他放出来？没有疯人院啊？我们如果李克基那边被他打死呢？因为他拿了张出来就赢了。一开始的时候他就不喜欢我，他就看我就不顺眼，因为我超越了他。他过不了我，他就拿来就说我在马来西亚吹那个保险套，有没有？他说我在那边吹保险套。对，请问一下，我吹保险套，他在家没有吹。我是搞笑，对不对？大家都知道我是搞笑艺人，对不对？你看啊，什么？没有人讲不要去多去go Ministry of Foreign Affairs and Singapore Embassy， 他们会帮。什么 ？OK， 谢谢你啊，李 Jack， 谢谢你。我知道你有在帮忙，谢谢。你看啦，我们啦是拿那个保险套啦，我们当做玩具在玩。你看，好过人家在逮呢，给50块嘞，你看在按人家的奶呢，你看你看谁比较贱，吹保险套比较贱，还是给50块？公众公开开直播摸奶给人家看，你们自己评哦。你们现在你们一直那些还支持他的人，我觉得啦，你们心里是你们心里是变态，真的。你们在支持他，你们是心理变态。今天我不会骂那个人，因为他是狗，他已经在看了。我不会骂狗了。我的狗啊，他比狗更假了。我们狗是拿来疼的，知道吗？你们知道吗？再去看他，再支持他，真的是你们是傻到不能再傻，真的不应该。你们傻到不能再傻。要分哪一边是对，哪一边是错，你们去站在那个错的。一开始的时候为什么不舒服？为什么一直冲着我？我也是不懂。他要来跟我拍照，他要争流量，就是跟我拍了照，他就要 po 在网络，就说王雷来了，因为那时候我是拿绿色通道进入马来西亚的。我们很少去马来西亚嘛 ，MCO 的时候，我在马来西亚爆红，每个人都有看到我卖鱼嘛，很好笑嘛，觉得也有几只脚啊，鱼是公的母啊，每个人都看到为什么会忽然间这个老人家会爆红？我陪你们度过2年那个 MCO， 给你们开心。结果我进去，因为我知道他是老千，他一直在网络骗人家的钱。因为很多人刚交代我的，这个人不要这一条狗。千万不要跟他黏在一起，
好死不好死，在一个 restaurant 碰见他，准在 restaurant 里面看到他跟我拍，我不拍，我不要跟他拍，他就不爽。从那时候就不爽，攻击你了。对呀，对呀，而且大家都知道为什么他这样，后来才知道哦，原来他心里不变态，他皮笑是因为为什么？他本来是有一间托儿所，后来被政府封掉，还是怎样我不知道，他才假皮笑。我马来西亚的，我丹斯利也好，纳豆也好，他是带小。如果真的有那个小姐，我拜托大家，不会是这样的，应该做进去，真正小狼应该做进去。我跟你讲，那条狗为什么你会离婚？为什么你现在是家破人亡？你有好好的一个家庭吗？我讲真的，不是我讲你，为什么你不要好好做？孩子那边骗人，那边骗人，那边骗人，为什么会这样呢？你是网红，你有帮过马来西亚什么东西？请问你有帮过马来西亚什么东西？没有嘞，没有嘞。我 MCO 我第一个，不是我好练，不是我好练，我怎么样，我怎么烂都好，我怎么烂都好。看，我不是去老人院了，我们是，你看，我不是讨工了，我一家一家去打敲门了。谁在啊？谁在？没有，那时候还没有。这个是那个低收入。来，我不是讨功劳嘞，我不是讨功劳嘞，我是跟大家讲，我对马来西亚是有贡献的，不是没有贡献的嘞。所以那些马来西亚的拿督也好，这些东西，我不知道要怎么办，我不知道我现在我们两父子应该怎么办，应该找谁？找什么有关当局？哪一个 department？这些讲了，我们今天讲了这么久，我不是争流量也好，不争流量也好，我们今天还是要卖东西的。我们讲真的，我们还是要卖。我们今天所有在这2年看过王雷的直播，都知道我的为人，你们都知道，对不对？如果你们觉得哪一个政府哪一个政府部门觉得我们应该去求助哪一个部门，你们给我们知道。因为我的孩子随时会调回去那边的，因为他现在是有人担保你们，我都没有问。有，对，我外国人要2个马来西亚人担保我。哦，他们去担保你。对。那你有去验上吗？有，我已经验了。所以现在他们就会给那个医院会去给警察我的那个验伤报告。我们就等医院哦。有没有？因为那天我不是听说你说要去上法庭什么一大堆，一开始的时候。这个要讲啊？等一下不要讲。等一下，他们的司法，因为这些司法我们就不要了，留给你下一次自己讲。所以我不知道啦。我们是可以，我们不是叫新加坡人马来西亚做外劳，我不知道是外劳不是外劳。我们去那边旅游嘞，你狗不大山了，说明你们敢写，你们要留言敢留言，因为你一留言，人家知道就是你就是狗了。对，你明白吗？你们敢留言，你要攻击我们现在，是说现在有要4万人，敢写，我们没有给大家知道，我们没有理力的，我们今天不拉黑人，我们不拉黑人哦，要给你们大家大方看，哪一个是狗，哪一个是狗，哪一个是酸民，哪一个是，等一下写，我们不会删的，你们留言。你们觉得我们我两父子这件事发生这件事，你们还攻击我的人，我们不会删，因为我们觉得你已经不是人了，对，不需要理力，不需要拉黑安全法内政部是妈的，我们讲真的，进内政部如果也有什么事情，我们被扣了怎么办？我们被扣不是假的，对，我们是现在只是想什么？多一事不如少一事，就是这样的心态。我们讲这个心态，就是这个心态。我们是这样，但是我还有一个东西要讲，就是我不可能白白这样给他打。真的，我们敢在有要4万人，我敢在这边讲，我不可能，我卖鱼仔不可能白白去槟城旅游，在那边给他们那边这样打，这样耍去，不可能的，好不好 ？OK。所以呢，今天讲到口渴了，你们看到这个。等一下，我刚刚莹莹拿来给我了，来莹莹你进来看，为什么他进来我们要出去啊？不是他拿这个给我，他拿来这个给我，这个就是昨天我不是去后的那个慈善晚宴，你捐了3万块吗？所以你跟你们讲，捐了我的现金啊，没有人帮我的呢。对，捐了3万块，我捐了3万给马来西亚嘞。这个是后给你的，你看他给我带领，我只是一个3万块马币，我只是拿这样有什么用？有什么用？一个牌咯，没有什么，感谢你，这样而已。
没有人知道我孩子还进马来西亚被打，这个是哪里的？这个是马来西亚的，马来西亚的，连我孩子还进马来西亚被打，你们觉得呢？对不对？我跟你讲啊，根本你看啊，最近啊一直在煽种族啦，煽动种族啦，为什么内政部没有做它？我真的是有点奇怪哦。如果你在新加坡讲这个，你看哦，你妈的，你没有55，我跟你信，妈的，我不知道啦，我们不可以介入马来西亚的司法，但是我觉得我相信马来西亚的司法，我相信马来西亚的司法，我觉得你一定会被处罚。对。好不好？我真心的就是在等而已，现在在等，好不好？在等天收尾啊！司法时辰还有，哎，今天什么？他要找人打他，他昨天5、6个，哇！打嘞，打！我去槟城哦，打！他就找我们下个礼拜去，我们明天去，没有，明天我们不可以，明天去哪里来嘛？后天没有不可以，我们等有空。你的江兵要几时回去？我不懂哎，你如果江兵你回去的时候一起，他说要打你。他讲要找4、5个人来打我。你看，我等下要去报警，我今天没有空。听到没有？记者备案，一起写下来。我们这个看啊，郑莹莹哦，你看啦，我们没有讲错话啊，没有乱来讲的啊。你看啦，刚才你看啦，刚才我也讲了，记者已经写了，有没有带了10多个人来闹事？有没有？再来，你讲。他讲什么？他自己在直播讲的啊，讲什么？他就讲我做这种猥亵的动作，什么，他讲什么？他讲我在做的话，去到槟城，他就找4、5个女生来打我。他要打你啊？要打我啊？他这种呢，摸查波你呢？他就讲我就是猥亵，他讲我做猥亵的动作，这个他讲我跟猛男做猥亵的动作。这个呢？你这个不是猥亵，你这个不是猥亵是什么？支持他的人，你看。支持他的人，你看你们他也是没有人的啦因为为什么这一次来找我们因为他已经他的直播剩几十个人看几十人看，不争我争谁，好吧？跟另外一个每次在家抽烟的那个bug一样每次在等而已他们为什么他讲我什么哭什么鬼，我都听不清楚他讲什么，讲话大舌头这样子。我们不认识你了嘞，真的不认识你。有人写什么无风不起浪，他是谁认识他？谁认识？他是谁？对不对？他在恐吓我。什么无风不起浪？哎呦，你这个就是狗。来，这个无风，我们不会拉黑你的。你敢写？我的这个有没有无风不起浪？Simon D 这就是他的狗了，好不好？不是这个是谁的？不是凡事留一线修口德修口德是谁修口德？自己知道这样被打叫人家叫黑社会来打，还口德而且还在大庭广众之下。你的孩子没有被打，有一天你的孩子被打的时候，不是我这样。如果是去年我今天一直，是不是我今天一句粗话都没有？对，我知道全马来西亚传媒在看，新加坡没有传媒了，新加坡没有传媒了啊！新加坡没有传媒了，没有传媒了啊！你看他呢叫黑社会，还要给大家看一下。那个他就是在那个黑社会，在那个一进来他就讲他是北马的黑社会。影片里面是那个穿白衣的打卖鱼仔的那个人，他就带了20多个人，就是他。全部你们看不到的那个北马的兄弟北马的兄弟，你们自己看。你们的兄弟，我们是新加坡人，他带了一帮兄弟来打新闻台你们自己看，这一位就是马来西亚的黑社会，好不好？就是那一条狗调过来的，就是他的这个是他的靠山，这个就是他们的后台。带一个这个马来西亚的内政部，马来西亚的警察总部，他自称是马来西亚的黑社会，好不好？我们新加坡旅客在马来西亚被打，就是被他打的。好不好？你们我们敢公开，我等一下会放在我的 Facebook， 好不好？我会放在我的 Facebook。所以今天现在4万人也好，我跟大家讲，我们今天当着我们炒流量，我们还是要卖东西。我今天跟大家讲，我还是要卖海鲜，对不对？对，我们还是买。没有，你们要支持我们2父子，你们继续留住。不支持你们可以出去，好不好？你们可以出去。我们今天的东西，因为我们今天带周杰伦来。对。我们今天带周杰伦，等一下我带他以前的师傅来也是。你讲这个先了。没有，不用紧。买这个先，买这个先了。来这个先了，叫我们下单喽。来，来，周杰伦啦，新加坡没有卖过啦。OK，所以这个
台湾那时直播应该每个人都有卖到完了对，卖到真的是断货。OK， 所以这款就是周杰伦代言的一个品牌的一个豆乳 soya milk 豆浆啦啊，豆浆。我还会去的槟城，一定会的，因为我不可能给恶势力。哎，有人问我们还会去槟城吗？肯定去，我肯定去，我肯定回去槟城，因为槟城，哎，传媒的朋友，槟城，我跟你讲啊，槟城是我最爱的地方。我坦白讲，槟城是我最爱的地方。你有在他不敢出现呢？是啊，就是我们不在他来讲啊，他就等到全部你不在他才来啊。他等到全村的男孩子不在，剩我一个男孩子他才来。对，我跟你讲啊，我在这边去还是没有 LP 的啦，我在这边 LP 的啦嘛。你下次我们来，你赶出来，我跟你姓啊 ，OK？ 我跟你讲，我这边要谢谢那个做那个飞的老板。event 谢谢你，那个我不懂他叫什么名。第二，我就谢谢那个888平台老娘，帮我孩子顶了那一拳，对，真的顶了那一拳。老娘她痛3天还在痛，对，痛3天还在痛，因为她本身身体状况就不好，他是打理这样的，而且他是这里的，没有，他是这里，他妈的，他真的是一只狗，为什么他连女人都打？来，我的客服他都打。他连女人都打，那我的客服他都打，这样老婆你给他打的，我跟你讲，我的就是给他打他跑了，他老婆，我的客服都被他打，我被他踹了一脚，来踹他一脚，结果我还被他推倒，这个黑社会对不对？这个那白衣的，来这个了，来这个打你，这个踹我，哦，这个打你啊，这个来证人啊，警察。然后我们的马来西亚的黑社会打女孩子，那只鸟就是推倒我 ，OK， 推倒你啊，直接这样，连这个让你啊，踹我几脚，他倒了，踹几脚，哇，这个哈，这个，你看啊，你听一下，你看啊，黑社会打女孩子，撸怕查某啊，不查的，撸怕查某啊，哎呦，厉害！你后面我倒的时候，他是踹了我几脚，你才倒了。哦，所以这个啊，是这个白衣了，哇 ，OK，哎，来我们继续讲我们的。我们都有物证、人证，什么都有的。我们不会乱人，因为现在有4万人在看，我们不可以乱讲话的。今天我们不可以乱讲话，我们只是要讨一个公道，因为我们是一个做直播的，我不是网红啊。王雷不是网红，我是网卖艺人，我是网卖艺人，我也是没拍戏。最后一部电影1月24号全马上映，我跟王明志拍的最新的电影就是那一部。可能是我最后一部电影扑克王啊！所以过年我还会去跑马来西亚的，我还会去宣传。记着，我们1月28号上映，1月28号上映。有人问我去新加坡报警了没有？有这个要报吗？要吗？可以报吗？要吗？我们真的不知道需要吗？我需要去新加坡 make police report 吗？我们真的不知道。有人是讲叫我要带叫我去报，叫我去报。好不好 ？OK 啊，谢谢啊，要谢谢那个主办单位，谢谢你，还要谢谢888平台，谢谢你 ，brother sister 比我记住啊，过年还看我最后人生的可能最后一部电影。等一下还有东西要讲的，好不好？我们要进广告，赶紧啊，一定要做生意，3万35千还不卖，快点卖了，不要跑，用这种狗这样子为了蹭流量而已。对的，我们没有了，我们说我们还是会卖东西，生意还是要做，对，工作还是专打女人呐，你看黑社会打女人，哎呦。那天我不在这啊，我在啊，我跟你讲，没有你在，所以他才不敢来的。谁知道他啊？谁知道啊？压死他！谁知道他啊？去，来，你们再 screenshot 多一次，最后来小女孩子的 PHOO， 我不知道他叫什么名字啊，我不知道什么名字啊，你们大家帮我大力宣传呐，就是这个了。黑社会厉害，所以我们北马的兄弟，我们是出外人，我希望大家。真的能帮我这个人到底是谁啊？对，好不好？帮我是谁？因为他来，我们真的不知道，再加上什么呢？哎，没有他们也